我是董其文，在诗友会里面我是梵天。刚才呢，浩东先生呢演绎了一下我那首小诗，可能是由于行楷的原因有很多字读错了。下面呢，我就给大家重新演绎一下我有一壶酒。独醉吟，我有一壶酒，足以慰风尘。流连微醺处，执念数一人。春红遍地是，何处觅乌云？轻轻地徘徊在曾经小酌的路上，执着地想念着亲密的故友，怎奈斯人已逝，与我阴阳两隔。纵使踏遍万水千山，看尽这人间的春色，而我又要到哪里才能找寻到曾经巫山上的那片云？今天在这里，就让我更尽一杯酒，聊以安慰这颗风尘仆仆的心。谢谢我们梵天。下面有请我们浩东先生为我们朗诵《致橡树》。